戴着口罩、拉低帽檐，把脸完全遮住，廖姓保姆一出法院，用力推开媒体记者，直接搭上计程车。因为他去年四月涉嫌压死一名11个月的小男婴，他就去顾别的小孩，在那个11点到2点之间的小孩子，小孩就一个一个骗，所以当然不可能是只有顾他，不去顾别人嘛。 过失致死罪起诉，但保姆似乎不认为是自己的错。当年出人命后，托婴中心让保母跟家长面对面。廖姓保姆下跪痛哭自责，25号现身士林地院第一次开庭。廖姓保姆在庭上辩称，他一次要顾5、6个小孩，都有确认小孩睡着才离开。他没办法每一个都兼顾到，但被害者父母认为保姆为了哄小孩睡觉，压在小婴儿身上将近20分钟害命，坚持是保姆杀人。 那个影片看起来就是故意的。我小孩越挣扎，他所越紧。这个是故意的，我怎么可能原谅？检察官他没有详细的勘查保姆他重压在宝贝身上19分钟的监视录影画面，却片面的采信保姆事后推卸脱罪支持，只起诉他业务过失致死。我们认为这已经构成杀人罪。宝贝儿子被压，努力挣扎的小小身体，就这样被活活闷死。每次开庭都要承受一次这种悲痛，就希望司法能给他们一个公道。记者张俊辉、郑小璇台北报道。